先点餐，结账，然后就等上菜。意面宽的跟细的，还有阳春面，还有编号、序号。这边还得七开放。许孝顺，好可爱。鱼丸汤，小干面，这是宽的意面，黑白切，这是烫青菜，烫的是空心菜。这个是宽版的意面，里面还有一些豆芽菜跟韭菜，还淋了一些肉燥。这个空心菜上面还淋了一些肉燥，还有一些白胡椒粉。现烫青菜，这个是黑白切综合盘。小盘的，上面是姜丝，还有青葱的粉肠，这豆干，这豆皮耶，豆皮，这是干莲吗？猪头皮，就这样，我们叫欧白切的，黑白切，台语叫欧白切，就随便切一切的意思。这是一盘卤味。黑白切里面还有大香肠，它跟这个红的粉肠不一样，这是红粉肠，这是大香肠，这个是旗鱼卷，切片，然后它淋了一些酱油膏，偏甜的酱油膏。一碗鱼丸汤有5颗丸子。加一些芹菜，汤好清哦，汤非常的清澈，面条 QQ 的，看起来很清澈，可是味道还不错。那个汤头，他们都是猪大骨熬的汤，他们鱼丸很鲜，好吃 ，QQ 的有嚼劲。我喜欢吃香肠。很 Q 软，对不对？对，入口即化。为了料跟菜
自己。